首先，我们在选材上，朋友们可以根据个人的需求和喜好，自己去添加或者是更换杂鱼的品种。视频中我选择的是鲫鱼、昂刺鱼、白丝鱼，还有几条提前炸好的毛刀鱼，适量的大虾。在制作这道菜的过程中，朋友们也可以放几只螃蟹，都是没有问题的。同时，我们的白刺鱼可以在制作之前用少许的食盐进行爆腌一下，这样呢会让它的口感会更加的好。为了让鲫鱼在烧制的过程中更加的方便入味，我们可以在鲫鱼的背部打上几条浅浅的一字花刀。白鱼我们也用同样的方法，在背面打几条一字花刀。如果白鱼的个头比较大，我们可以在白鱼的中间部位用刀将白鱼一分为二，这样呢能够让我们在下一步烧制的过程中更加容易操作。这一步朋友们可以根据个人的需求决定是否将白鱼从中间一分为二。